我上一次去欧洲回来的时候，有一个地方，欧洲一个机场，我真的没有排到队。哪里？比利时的布鲁塞尔。啊？真的，那时候我就进去，一样也是两个小时。哎，我这个人就是喜欢到 last minute， 然后去我想说，哎，可能要排很久，结果一发现，哦，奈波郎。所以呢，然后他们又特别的亲切，还这样教我。波郎，这就是一个拍给屌吗？真的，真的，我就是很顺利的退税。然后这是我在人生退过这么多税最顺利的一次。那有哪些国家你们去消费有发现说，哇，他们退的趴数超高的，所以买越多越划算的有吗？英国的 VAT 是20%，跟法国的一样，20%，哇，但是有。问题在哪里？你像在法国，你如果你要退税，你要最少花170块欧元，所以是差不多7000块。在英国的好处是什么？最少要花30块，三十块英镑就是没有1000块啊，所以很不错的。然后在英国要怎么退税？因为很多人很喜欢逛街，去很多不一样的店。可是我推荐不要去很多不一样的店，你们就可以去英国的百货公司，他们有这个 John Lewis, Fenwick, Debenhams 很大的，你那边可以买很多东西，然后去一个柜台那边付钱，他们就可以帮你，所以你的什么都东西在一个发票，所以在一个发票就比较划算，所以你付手续费比较少。因为我们上次在英国花了2000块英镑，我们退税差不多5-6千块台币。其实5-6千块也不多的，是还是还可以的，可以退。就在同一个百货公司买齐所有的东西，一起退，开成同一张。这个要必须要这个购物相当的仔细，相当的细心，相当的不乱买的人才可以办到。对呀，那不我们进去就已经这就看到什么就瞎买了乱买了。但是还有你知道，现在在欧洲慢慢的开始了，有一个软件叫 VVET。这个软件蛮不错的，你就下载是一个 APP， 然后你那边就放上你的资料，然后你每次去卖的东西你就拍照你的发票，你都结束的时候你要离开，你要跟这个软件说你快要结束，他们就寄给你一个资料。这些资料你可以在你的房间印，也可以在机上印，之后呢这个资料一样你在机上就印章，然后就可以这笔钱呢他们可以退到你的信用卡，或是呢也可以去那边的柜台退税。可是柜台的税是什么问题？这个是新的东西。有次 我的女朋友不知道为什么她要交现金，我们就去这个柜台说了我们用 VVAT， 我说用什么，说 VVAT 这个软件啊，那边人看你没有带这张纸去啊？没有，因为都是资料啊。他们都说我们是 Global Blue， 我说但是我们的资料说这边也可以啊。然后那个人就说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，你们走开。很好，是另外的人又来了，然后都说我知道，好，我就帮你们了。这怎么这样子？所以问题是因为这个是新的东西，很多人不知道，刚推出了，所以其实很好，因为那边退税最多。对，可是这问题是如果你遇到比如说法国人，他们什么都不知道，然后就。对啊，就这样，而且他们妙哦，他们也不问哦，他们就真的说我不知道，你怎么学的好像。他蔡伯恩在旁边一直讲风凉话，因为是他女朋友的钱。对，没有，我觉得英国还是没有很好划算，因为英国的东西本来很贵。对，所以你算是有退税，你还是不好。但是现在最好划算的是俄罗斯，因为从2018年开始就可以退税，因为以前没有。可是在俄罗斯10%而已，十，对啊，18%没有十，10%，18%，打架打架，10%，你起来，你过来，不要跟我打架，好，我打，不要，他错了，10%也有。10%也有，但是是儿童产品，然后一些药品，一些特殊的东西，但是其他的像衣服、名牌包包之类的，他们都是15-18%。那有要消费到哪个金额才能退税？10000块。卢布5000块台币，5000块台币，对，所以我现在就是从去年开始我知道了这个消息，因为我很多朋友回去俄罗斯，外国人，所以我如果我在俄罗斯的时候，我一定会找他们陪我关节，因为我可以用他们的护照退税。像有一次我要买一个 Prada 的包包，然后它本来是30000块，就是我有这里有介绍一下，就是它本来的价格是30000块，对，然后就可以退18%，退18%，而且可以在现场退。就直接打82折就对了。对啊，算是吧。对，然后就
价钱就变成24,600泰币，好划算哦！真的就可以算是省了5000多块、啊。潘霞过得很爽，两边都可以退呢。对呀、啊，而且他在那个退那么多，是因为他借台湾朋友的护照，对，他该被抓走了吧？不同的项目退不同的吧？之前有一个新闻是说，现在内地的同胞流行到俄罗斯买精品，哎、啊，然后他们退税已经是退到世界第一了，那个金额。哇，所以这是一个好像是新的趋势。那个蔡伯文不要生气啊。对，这是真的，是因为我解释一下，因为就是如果你是俄罗斯人，你在俄罗斯买东西，你会觉得贵，因为你收的就是你的收入也是卢布，但是现在卢布越来越便宜，所以如果你是外国人，你拿美金去俄罗斯，你本来可能这个东西对你来讲是100块美金，但是现在变成50块美金。哦，折了。对，西班牙现在也是还蛮方便。他们一千是需要有一个最少的是要卖是就是欧元，但是对啊，但是去年开始，现在这没有什么难看的，就是 minimum no minimum 没有门槛啦，对对啊，没有门槛的，真的。但法国比较麻烦，法国你要那是花100，他刚刚说的是170欧元，但是西班牙现在没有了。是法国不是只有18%，还是他现在也退到20%？到我们去年去也是我以为是这样啊，170欧啊。哇。OK， 可是大部分的时候，劳勃卖的东西是比较，当然，也是没关系，170欧，但是的不，但是2000年去西班牙也是跟劳勃说，你不要是太喜欢去买衣服，像 Zara 在西班牙当然还蛮便宜的，然后我们也是要买小朋友的衣服，有时候也会买我们自己的，但是我跟他说，你不要这个店买50欧，然后这个店买，因为要不然没办法退税。对啊，那你去一个最大的 Zara， 然后你全部都卖的，集中消费。对啊，这样是要在飞机上也可以卖的，他们也那边也便宜好多。Okay. 我就是每次去欧洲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大买特买，因为朋友都会找我代购，那我就会帮他们一起买。然后像上次我去欧洲买的话。我上次花了30几万吧，总共花了，然后退税下来12%下来，我这样一张机票就又赚回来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12%，有真的像这种代购，我每次看我那些朋友，为什么他写原价代，就是用当地的法国的定价，我说你这样赚什么？他说我赚退税啊，而且他就是几个大咖，就是Chanel的包买几个，他可能信用卡带个几张，他可能买个100万。他就赚10万啊，真的。对啊，代购是这样的啊。代购是这样子。觉得美国人喜欢来台湾买苹果电脑。我美国人来台湾买苹果电脑。我用我自己当一个例子 ，OK？ 首先我是外国人，我是有居留证 ，OK？ 然后台湾的规定是说30日内是，你买任何的东西，你出国他们会退税给你的。我是把这个。研究的很细，是 OK， 然后所以你就在一直在研究台湾法律的漏洞。没有，为了我的利益，为了我的利益，每个企业家都是这样子。对对对 对, 对 ，All right， 这样才会成功。OK， so anyway， 我在研究这个市场，你要看每个国家买的东西，比如说那个 MUJI， 他们的东西在台湾比日本还贵 ，OK， 但是在超贵很贵，对，但是苹果电脑它的价钱跟美国一样。OK， 那这些东西就是要算好。OK， 如果我在美国要买一个电脑，我要付那个 tax， 那个销售税。那我是从洛杉矶来的，洛杉矶的销售税是9.5%，所以有点高，对不对？那我要买的电脑，它是差不多4万块。OK， 所以如果我有4万块加上9%，它比较贵一点嘛。但我在台湾我可以免税，而且它是退税给我的。对你讲到重点，因为我这次去美国的时候，我就想要买 Apple Watch， 然后呢，我就想说美国理当苹果应该比较便宜吧，我是在 LA， 对，应该是吧。但后来我以前住 LA 的朋友，他现在在台湾，他就叫我千万不要买。哎呦，他说因为对，就是因为美国的各州的税率都不一样嘛，对，那洛杉矶的税也算蛮高的，蛮高的。他说加完税之后比台湾贵，对对，而且维修还不是 global， 对，是 global， 没错，对对对。所以我在台湾买我的苹果电脑，他们推2000块给我的，对，因为我利用这个体制。但是如果有人去美国，有5个州，他们是没有sales tax， 我有写下来，第一个是 Alaska，Delaware。Montana,
New Hampshire 跟 Oregon， 对，这五个州他们是没有销售税的。好，好像大家比较不太常去这些地方。对对，他们也有吸引人来，所以他们就没有那个 sales tax。OK， 因为其实我觉得台湾很多人喜欢到日本买东西，然后现在大家对日本的退税也都很清楚，日本退税也算方便。很方便，而且去年七月应该是大家都开始知道了，就是去年的七月开始，我们的那个门槛更低了，就是之前是消耗物品跟一般物品是分开，可是去年七月之后就开始可以那个加起来算，而且那个价格是5000日币，就是台币1400左右，所以大家买东西一定会超过的那个价钱，对。而且那个日本的免税店，尤其是化妆品，也是那个优惠很多。而且有些品牌是在外面没有的东西，都是有卖。比如说SK2 的有的东西是外面没有卖的东西，免税店有限定，而且那个限定包装，而且那个是在日本在外面买的话。就是160梦的东西，就退税后比台币便宜了大概台币500块左右哦，所以很划算。哎，我跟你讲，这一集真的是太重要了。我跟你讲，有的可能看一遍啊，看的还是不是很清楚，你就再看一遍。如果还是不清楚，你直接看个200遍。到底记忆力有多差？还有什么更多的那一些资讯呢？也赶快到我们的粉丝专网来跟我们分享。好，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，谢谢二分之一强，下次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你们订阅我们的 YouTube 了吗？想要看我们幽默帅气的模样，就赶快按下订阅键吧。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的动力哦。